鹿港古早是商业港口，加上鹿港遮风正透，因航海设计拢嘛弯弯弯弯。目前保留上界完整的就是金城航窑究极行的称呼。在地文书团体就设计一套任务游戏，互学生囡仔哪耍哪熟悉鹿港这个所在。 行伫原来我去的九曲巷，学生囡仔认真找找线索，巷仔内坐坐百年的老厝，有特别的天高排水设计，防止火车弄到的砖仔饼。有地方文化团体设计一套任务游戏，互囡仔人哪耍哪熟悉九曲巷的历史。我走去这个巷子里面，有很多个老屋，然后没有很多人住了。植物、蚂蚁和怪兽都会破坏这些老房子。比在课本上面学习的会觉得更多元一点，然后不是很死板的去看到图片，而是真的身临其境在这当中。鹿港过去是重要的商业港口，附近的巷仔顺水路开发，甲巷仔设计弯弯弯弯，唔来当挡风，阁有风擦啊、辟邪作用。巷仔内有侪侪旧厝，因为年久月深，加上开发，拢已经损害去了。 足侪古厝拢已经去互树仔已经占据啊。QQ 巷内底其实大个人嘛无啥侪安尼，所以阮就透过安尼，互因伫巷仔内底嘛较安全，所以因会当伫这 QQ 巷内底去找物件，互因去看遮古厝安尼。 老一辈人讲，鹿港风从化蠓，意思就是鹿港的风真透，加从怀蠓真高，共款惊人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虽望鹿港因为积沙港口已经消失，但也是会当行伫九曲巷，认捌过去鹿港的开发历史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